各位观众朋友，今天我们来讨论的就是台湾呢已经进入了一个高龄的社会。那么在一个高龄社会的结构之下，我们未来呢又要进入可能是超高龄的社会。这种人口年龄结构的改变，对于每一个现代人来说都是一个非常直接立即的提醒。每个人都会老，事实上你够老的话表示你活得够久，这还是一个福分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如何去经营一个相对健康的老年生活，我想也是这次国民健康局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提醒了。所以局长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并不想拿这些数据吓人，那没有意义嘛，而是说社会做好准备。对，在这些数字的背后，那国民健康局给大家的提醒是什么？像刚才我们这个几位来宾有点共识，哎，我们把自己的身体可能弄好一点，也许我们要怎么延缓退休或者说工作的这个时间，我们让即使是到了60岁 even 70岁，想想看我们的王永庆老先生，他是一直工作到他的人生的最后一天，他乐此不疲，事实上他也给了这个社会很多的工作上创造的价值，对不对？对，局长，事实上长辈本来就是整个社会公共卫生跟整个社会进步的一个结果，才有可能像主持人讲的，有这么多的人有能够活到很高龄的这个境界。是，所以对个人跟对社会来讲，这都是一个成功。但是呢，我们无可否认，当我们年纪大，可能有一些功能上啊、器官上，或许会有一些退化。对，所以我们怎么样让这个活到老，而且是健康到老？对，没有错。而且呢，只要是我们活着的每一刻，我们能够去追求我们自己生命的这个意义跟生活的品质，这是非常重要。对，对个人跟对社会都是很重要。那所以我们其实想要去提醒的，就是世界卫生组织跟联合国现在大力在提倡所谓活跃老化，所谓健康老化。那这个活跃老化、健康老化是要从年轻的时候整个人生的规划，年轻的时候开始，你的这些生活的方式、对生命的这个观点，这些都要是很积极、很正面的。然后当我们比如说刚刚玉琴也提到退休了，即便你从正式的工作退休，但是活到老动到老，对，持续的都在动，包括我们的身体、我们的智慧、我们的心灵、我们的人际关系、社会功能都在动的时候，我们自己维持在一个最佳状态，我们对自己的老是很满足的，我们的家人是没有担心的，我们的社会跟我们是可以有很好的融合的，这是很重要。但另一方面，就整个社会体系要怎么样去准备？那其实世界卫生组织也提出八大面向，提醒我们的社会去做好八个面向的准备。对，我们等一下可以一一来跟大家聊。其实刚刚大家已经提到了。好，对，那我们就来跟大观众朋友们分享一下，到底我们如果做了这些提醒之后，我们怎么样能够健康的、快乐的去面对所谓的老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马希平大哥，我可以请教您，就是说你已经有在为未来所谓的退休之后的生活预做准备了吗？你现在有些什么准备？其实我当然是有点准备了，哎，但准备不能告诉你了。哎呦，为什么呢？比如说存钱啊、储蓄啊，或者是买保单。当然，我跟你讲，现在其实我最害怕的，因为这是没办法准备的。OK， 就是病痛。病痛。对，你知道我今年年初的时候，过年的时候生一场大病，而且大病差一点点，这个很危险，大家都很关心，很危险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有个父子辈，他们是十兄弟，他们组织十兄弟会，他们年轻时开聚会，对，他这一聚会啊，十兄弟嘛，一定要有20个人大桌子，为什么？一定要10个妹妹，他们十兄弟聚会一定要吃饭喝酒，一定要有妹妹陪啊。是啊，对，所以一定是，我不知道，20个人大桌子嘛。嗯哼，现在他们年纪大了，对，还是要20个人大桌子，为什么？要有10个菲佣的位置，要看护的位置，你知道吗？病痛是你最可怕的。我跟你讲哈，这个目前他们调查，台湾老年人每一个人至少有一个慢性病，而且最严重的是，我一看吓了我一大跳，前4名，第一名高血压，对，第二名心脏病，不是第二名白内障，第三名心脏病，第四名胃病，这4个病我全有啊。你看看我上节目要戴3副眼镜，我有白内障，所以我现在起对老年人的病痛最害怕，而且最严重的是什么？我因为肝指数不正常，全国没有一家这个保险公司愿意保我的医疗险。OK， 所以我今年住院很严重，没有医疗险，必须要自己掏腰包。那个是无底洞，也没有办法预期的。就是你有些部分是健保没有办法 cover 的，是不是？健保没办法 cover， 而且我得的是新流感，必须要住3人的隔离病房，那个更贵。对，隔离病房，那都是没有办法预期的。所以我跟你讲，对老人家，他不是说。其实我假如70岁还能够工作，我很高兴的，对，表表身体健康了。是，今天我们在节目中必须讲，老人家真正最害怕的是第一个生病健康没有办法，第二个病床久病又无效，
万一你的小孩子又没有钱，又不能照顾你，对，好，那这个是其实是老化社会，我觉得最让人担心的一件事情。OK， 好，马锡平大哥，当然以他个人的经历，那事实上我觉得也非常的中肯而务实啦，就这个新的时代的结构就是如此。我觉得像比较这一辈的，比如说长辈来讲的话，其实我们大概也比较不会有所谓养儿防老这种观念了。嗯，像我的哥哥，他们可能在他们的过去的年岁里面花了很多的钱去培养他们的儿女，可是现在呢，他们希望儿女把自己照顾好，其实也不希望自己成为儿女的负担。我相信大部分的父母亲大概都是这种观念，就是不希望增加儿女的负担。为什么？这个世界的竞争其实越来越激烈，就是每一个年轻人他是如果能够养活自己的这个小家庭的话，其实已经是一个不简单的一个任务了。所以对于我们这些慢慢要变老的这些人来讲的话，哎，可能我们如何去安排自己的老年人生活就很重要。对，刚才马锡平大哥说的一点都没有错，大部分的人那么老来之后最担心的就是自己的健康的问题啊。那你健康之后呢，如果又没有一点经济的来源的话，你看看，他说他的这个什么隔离病房单独的，他也要付，有很多的药或者是医疗器材，健保不 cover 的，他要自己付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生病时候谁来照顾你？哎，不过我倒是很讶异的发现，还有将近33%的我们台湾的老人家哈，虾米拢无担心，虾米拢唔惊哦。我觉得这是我们台湾老人的敦厚之心，没有人不担心的啦。但是他觉得说，我就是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我不乐天之命，就这样。对于生老病死，我处之泰然。这也是一种人生态度跟哲学，我觉得也没什么不好。可是预做准备是很必要的。玉琴秘书长，其实对于老人福利的问题，你们一直在关注。那我们现在如果给台湾的这些，不管是年轻人呢、我觉得年轻就要开始做准备啦。否则你到更老的时候，你可能你的时间有限，或者体力有限，经济来源有限，你可能就太来不及了。所以你的提醒会是什么？当然对年轻的朋友来讲，局长提到健康的维护不是老了再做了，平常的生活就是要做。那经济的来源真的要储蓄嘛？对。哦、那刚提到生病照顾这一块，确实是这个风险目前是比较难分担的，因为现在整个政府在制度的设计上是以家庭为照顾的一个核心哦，就说你家里生病了还是以家人来做照顾。对，那所以现在在谈长期照顾这一块，是台湾现在目前在建构上面还不是很完整的部分。那所以这一块我想对从年轻人来讲，当然我觉得我们这一代老人应该算是还算幸福的，因为我们这一代的年轻人还会养老的。那我们这一像我们这一代的年轻人哈，我们不太敢期待我们的孩子会养我们。对，所以就是我们对我们的父母亲其实还是非常愿意尽孝道的，孝但是我们不敢期待我们的下一代，所以会对我们有什么样的回报？所以我们这一代就是中生代，可能要自立自强啊，自立自强。就是说，我们不太可能是依赖子女，而是要自己有自己健康的身体自己顾。对，我们是奉养我们父母的最后一代，对，可以这样讲，对不对？被子女弃养的第一代。第一代 ，OK， 所以我们这代算是比较什么 miserable 的一代，就是比较悲惨的一代嘛。我觉得应该是自立自强。对，我觉得是觉醒的一代。对，我想这样讲会比较中肯一点呢、啊。我们不要把自己讲那么凄惨，就是在这个时代的洪流当中，我们承接上一代，然后我们在下一代这个东西，我们产生一个新的思维。这个新的思维其实也给了我们下一代一个示范，或者是一个想象嘛，就是说未来可能他们也必须要自立自强哈，因为时代的巨轮就是不断的往前推进。所以廖老师，你会觉得以你来讲，哈、哦，你会最担心哪一件事情？就啥哈？经济应该不错哦，你可以像你这样讲的话，你可以一直做到七八十岁都没问题啊，人生经验可以不断传承。但是我的期待，我的意思就是说我还是最怕是怎么样？就是说你是突然的一个重病，让你不能自理的时候，不能自理的时候，这是最重要的。那么你躺在这边，你会觉得我拖累我的子女。我有这样的体验是，几年前我真的是曾经有一次大急诊，突然整个头痛到不行，结果去检查以后，当然他医生有各式各样的讲法，譬如说包括我脑胀什么东西，脑胀一听你就是已经是濒临那个病危的时候了。OK， 后来他们又发现说，是因为我脑子没有退化，所以比一般的这个年龄的那个同年龄的人脑子大 ，OK， 所以这就变成坏消息变成好消息哦。Oh. 但是我里面找了一个脑膜瘤，嗯哼，所以呢，种种原因，就那个时候让我开始注意到，哎，我怎么那么快就已经面临到好？我们先打断一下廖老师的故事，广告回来的时候继续来听完。就是说他有一次因为生了一场大病，他可能对于未来他应该怎么样去跟他的孩子之间做互动，他怎么样去照顾自己，让自己不要成为下一代的负担。所以广告回来之后，
我想大家可以问自己一个问题，你会觉得未来你的有效的生产力的这些年岁里面，你觉得是为自己留后部比较重要，还是照顾你的下一代，为他们准备他们的人生比较重要？马上挑战面对面。